我穿越第一天，继子就端着毒药走到了我面前。造反、皇位、诛九族，看着陌生的环境，我想起书里他长大后就会造反。母亲您病了，喝药吧。涵儿过来，你是不是觉得杀了我，再杀了你那糊涂爹，夺了顾家家产，然后拉起一支队伍造反，就能报仇雪恨，登上皇位？拿着，傻孩子，造反是最高风险最低回报的买卖。听娘的，咱不造反了，咱去考科举当个权臣，再当个巨贪，他不香吗？你胡说八道些什么？你是前朝太子遗孤，顾家收养你，不过是当今皇帝为了彰显自己仁德。我有没有胡说，你心里清楚。造反这条路听着威风，实际上呢，九死一生。赢了你坐拥天下，输了就是诛九族，连块墓碑都不会有。但是考科举就不一样了，你想想，寒窗苦读，金榜题名，入了仕途，从此天高任鸟飞，海阔凭鱼跃。你看不顺眼的人，一道折子参上去，让他丢官罢职，抄家流放。科举要考圣人之言，要忠君爱国。傻孩子，你怎么这么天真？嘴上说的和心里想的能是一回事吗？看这个，娘给你准备的全是干货。他低头看着那本颠覆他三观的册子，又抬头看看我，他眼神里的杀意早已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的情绪。许久，顾寒攥紧了册子，眼神坚定了一瞬，他转身就走，连那碗毒药都忘了。接下来的几天，顾寒把自己关在房间里，谁也不见。我乐得清闲，开始熟悉我这个新身份。原主名叫柳寒烟，是太师府庶女，没脑子，但心肠歹毒。丈夫顾修平是个附庸文雅的纨绔子弟。这偌大的顾家，内宅由刻薄贪钱的老夫人掌管，外面的铺子田产则被几个旁支的叔伯兄弟把持着，年年都说亏损。原书里顾寒在这种环境都能靠旧部杀出一条血路，现在我来了，他的路该换个走法了。3天后，顾寒终于走出了房门，他走到我面前，没有行礼，只是直勾勾地看着我。他手里还拿着那本被他翻得起了毛边的册子。你说的对，造反是下策。想通了？想通了，我要考科举。好，从今天起，你的教育我亲自负责。顾修平坐在书房里，听到消息后，惊得差点打翻了砚台。夫人，这怎么行？寒儿顽劣，还是请个严厉的西石先生来吧。老爷是信不过我。不，夫人说的都对。我懒得跟他废话，直接开始对顾寒的魔鬼训练。我没有带顾寒去书院，而是把他带到了城南的账房。账房内，顾家旁支的二叔顾修德正在核对今年名下田产的收成。哟，大嫂怎么有空来这安杂地方？来看看今年的收成。哎呀，大嫂你可别提了，今年又是天灾又是人祸，田里颗粒无收，我这还垫进去不少银子呢。我笑了笑，眼神示意顾寒去看账本。账目看不出问题。是吗？二叔，我记得咱们家城西那块水田去年亩产是3担，今年风调雨顺，怎么账上写着只有2担？这可能是佃户偷懒了。哦，那这笔给官府的火耗银子，怎么比去年的市价高了30%？我可听说新来的知府大人最是清廉，严禁下面的人多收火耗。
从未想过，一本平平无奇的账本里，竟藏这么多猫腻。大嫂，我错了，我再也不敢了。看明白了。涵儿，记住，圣人文章是让你考取功名的敲门砖，但这些才是你以后立足官场的真本事。一个数字就能让一户人家破亡，一份文书就能让一片土地改名换姓，这就是笔杆子的力量。你二叔这种是最下乘的贪法，破绽百出。真正的高手能把假的做成真的，让你查都查不出来。这门学问叫制衡之术，解决了顾修德。我顺藤摸瓜，把把持着顾家产业的几个旁支都敲打了一遍。我让顾寒拿着所有账本一笔一笔的对，他很聪明，举一反三，很快就变成了查账小能手。叔伯们的假账无所遁形。我没把他们赶尽杀绝，只是让他们把贪的银子连本带利吐了出来，然后把产业管理权收回了自己手上。顾家老夫人气得卧床不起，指着我骂我是个祸害。我直接让下人把他的院门锁了，一日三餐清粥小菜，美其名曰为老夫人祈福，需清心寡欲。顾修平看着我雷厉风行的手段，吓得话都不敢多说一句，每天躲在书房里假装自己不存在。整个顾家在半个月内就彻底被我掌控了。这些是收回来的银子，一部分打点关系，给你请最好的老师，买最珍贵的书籍，剩下的是你的活动经费。你要我做什么？很简单，去结交这些人。当官不是只靠读书好就行的，人脉就是你的武器。对乡绅要礼贤下士，让他们觉得你前途无量，愿意投资。对蓄力施以小恩小惠，关键时刻能给你情报。至于这青楼女子，别想歪了，那里是消息最灵通的地方。那些王孙公子喝多了酒，什么话都往外说。你要学会的是在这些杂乱信息里找到有用的东西，这叫情报分析。去吧，别怕，你是要做权臣的人，不是要做圣人。水至清则无鱼，人至察则无徒。真正厉害的人能在泥潭里开出最美的花。顾寒走了，他开始按照我的指点编织他人生中的第一张关系网。他不再是那个只知道躲在暗处用仇恨喂养自己的少年，他的变化我看在眼里，喜在心里。我给他请了全城最好的老师，教他经史子集、诗词歌赋。白天他是勤奋好学的翩翩少年郎，晚上便开始我的帝王心术教学。寒儿，记住，权力是最好的春药，也是最毒的毒药。要时刻记得，你使用权力是为了达到你的目的。那我的目的是什么？你的目的当然是享受权力带来的快乐。我知道这些东西，他现在还不能完全理解，但没关系，种子已经种下，总有一天会生根发芽。时间过得飞快，转眼3年过去，顾寒已经长成了一个青年。他继承了皇室血脉的优越相貌，只是那股清冷挥之不去。这3年，他疯狂吸收我教的知识，学问在名师教导下一日千里。他的手段也在我的言传身教下越发老练。他已不是那个需要我手把手教的孩子。如今的顾家被他打理得井井有条，那些曾被旁支败掉的产业，在他手里起死回生，更加兴旺。他用我教的方法，恩威并施，将城里地头蛇、官府袭吏都收拢成了自己人。顾修平和老夫人被边缘化，成了顾府吉祥物，我也成了人人敬畏的顾夫人。相识的日子越来越近了。后天就是乡试了。准备好了？我听说这次主考官
是陈御史，他为人刚正不阿，最是厌恶投机取巧之辈。你在担心什么？涵儿，你还是没学到家。我教你的不是让你去投机取巧，而是让你在任何规则下都能游刃有余。像陈御史这样的清流，金银财宝他自然看不上，但如果是他最爱的前朝王文之书法真迹呢？你怎么知道？我不仅知道他喜欢王文之，我还知道他为了寻《快雪时晴帖》仿版已找了5年，而真正的真迹就在我们家库房里，是你爹当年花大价钱买来装点门面的。明天你亲自去拜访陈御史，不要提考试的事儿，只说你偶然得了这幅字，知他同道中人，特来请他品鉴。他若收下，你相视的暗手便稳了；他若不收也没关系，你礼数周全，他只会觉得你是个尊师重道的后辈，对你印象分大增。无论如何，你都不亏。记住，送礼的最高境界是送到对方心坎里，让他拒绝不了，甚至收了以后还要感谢你。母亲，我明白了。他叫我母亲了。这声母亲，我等了3年。乡试结果毫无悬念，顾寒高中解元。陈御史在多个场合都对顾寒文章赞不绝口，称其有惊天伟地之才。没人知道这背后是一幅《快雪时晴帖》的功劳。顾寒的名字一时间传遍整个江南，无数的帖子送进顾家，有来道贺的，有来攀交情的，还有不少想把女儿嫁给他的。现在还不是时候，你的路在京城，不在这个小小的江南。第2年春天，我们启程上京参加会试。夫人，夫人，你和涵儿真是我们顾家的麒麟呐！我顾修平何德何能啊！银子准备好了吗？哎呀，上京赶考，一路花销，人情打点，都是天文数字。现在的顾家早已不是3年前那个空壳子了。我让顾寒做的几笔生意都赚得盆满钵满。我们去京城不仅是考试，更是投资。京城是天子脚下权力中心，这里的每个官员、每个世家都可能成为未来助力。一到京城，我就让顾寒拿着我的名帖去拜访我的娘家太师府。我那个太师爹当初把我这庶女嫁到江南，如今我带着前途无量的继子回来，他们的态度可想而知。果然太师府对我爱搭不理，但对解元顾寒却客气有加。我那个嫡母皮笑肉不笑的拉着顾寒的手，话里话外都是想把他的亲侄女许配给顾寒。顾寒应付的滴水不漏，既不答应也不拒绝，吊足了他们的胃口。为什么要理会这些趋炎附势之徒？因为他们有用。太师是当朝首辅，门生故事遍布朝野，有这层关系在，你在京城能省去很多麻烦。至于你的婚事，更是一笔重要的政治投资。娶谁不娶谁，背后都是利益的交换。现在你只需要让他们觉得有机会，让他们为你所用。等你的翅膀硬了，想娶谁还不是你一句话的事？会试前京城里暗流涌动，各路考生各显神通。我让顾寒什么都不要做，只管安心读书，因为我早就查清楚了，
这次会试的主考官是皇帝的老师，帝师张阁老。这位张阁老是比陈御史还要顽固的石头，油盐不进。对付这样的人，最好的办法就是用实力说话。果然会释放榜，顾寒的名字赫然在列，高居榜首，会员连中2元，整个京城都轰动了。所有人都知道，只要不出意外，今年的状元非顾寒莫属了。殿试前夜，我把顾寒叫到房间，我没有跟顾寒讨论时政策论，也没有让顾寒背诵经典，我只问了顾寒一个问题：寒儿，你知道当今圣上最在意的是什么吗？是北方的蛮族，还是南方的水患？都不是，他最在意的是他屁股底下那把龙椅坐得稳不稳。皇帝多疑，尤其忌惮那些少年英才，你要懂得在皇帝面前示弱。那我该怎么做？唐桌，殿试的时候你不能表现得太好，也不能太差，策论要写得漂亮，但观点要中庸。文章的最后要表达你对圣上的无限情敬，要让他觉得你所有的才华都愿意为他所用。状元之位太过惹眼，我们不要，我们要的是一个既能让你进入翰林院，又不会让你成为众矢之的的名次。榜眼或者探花是最好的选择。我知道以顾寒的骄傲，放弃唾手可得的状元是一种煎熬，但我必须让顾寒明白，木秀于林，风必摧之。有时候退一步，是为了将来能进100步。相信我。殿试那日，皇帝亲自测问，顾寒的表现完美地执行了我的计划，不显山不漏水，却又处处透着机锋和才华。最后皇帝大笔一挥，钦点顾寒为意甲第3名探花。消息传来，许多人都为顾寒感到惋惜，只有我和顾寒自己知道，这才是最好的开始。顾寒正式踏入了官场，京城的生活比在江南时要复杂100倍。这里是权力的漩涡中心，每一步都必须小心翼翼。太师府见顾寒只是个探花，并非状元，态度便冷淡了许多。那个嫡母也不再提婚事了，我乐得清静。顾寒在翰林院的日子并不好过，同僚们大多是世家子弟，眼高于顶，对顾寒这个没背景的江南来的泥腿子明里暗里的排挤。他们让顾寒做最杂的活，有功劳抢着上，有过错就让顾寒背。顾寒几次都差点忍不住发作，都被我拦了下来。急什么？这是好事。好事？当然，他们把你当成软柿子，才会对你放松警惕。你现在要做的，不是跟他们争一日之长短，而是把你手头这些最枯燥的工作做到极致。翰林院是什么地方？是大昌朝的档案库，那些固纸堆里藏着无数的秘密。官员的升迁贬级，家族的兴衰流媪，甚至皇室的秘闻，你把这些都记在心里，总有一天这些看似无用的信息会成为你最致命的武器。至于那些人，就让他们先得意着，蹦得越高，摔得越惨。我们有的是时间陪他们慢慢玩。顾寒听了我的话，沉下心来，不再抱怨与人争执，默默耐心地等待捕猎时机。顾寒将翰林院所有的卷宗都翻了个遍，将大昌朝100年的历史以及各位官员的履历背景都烂熟于心。顾寒的隐忍和才华也渐渐被一些有心人看在眼里，其中一个就是当朝的七皇子，也是最不受宠的贤王李兰。李兰是个没什么野心的皇子，整日流连于诗酒书画，与顾寒倒有几分投缘。两人时常在一起谈论学问，渐渐成了朋友。可以深交，但不要站队。如今太子之位未定，几位皇子斗得你死我活，我们现在根基未稳，贸然站队只会成为炮灰。这个七皇子看似与世无争，反而是最安全的交往对象。记住，在局势明朗之前，最好的策略就是谁都不得罪，和谁都保持一点距离。顾寒深以为然，可转机发生在一个意想不到的时刻。皇帝要修一部前朝史书，翰林院奉旨整理资料，这是一项浩大而繁琐的工程，没人愿意接这个苦瑞头。最后这个烂摊子自然落到了顾寒头上，同僚们都等着看顾寒的笑话，他们却不知道，这正是我和顾寒等待已久的机会。顾寒花了整整1个月的时间，将堆积如山的资料整理得井井有条。不仅如此，顾寒还从一本不起眼的杂记里发现了一个惊天的秘密。当年皇帝登基之时，曾有一位战功赫赫的亲王因谋逆被满门抄斩，而顾寒找到的证据却隐隐指向那是一桩冤案。真正的谋逆者另有其人，而那凶手就是当今太子的外祖父，势力庞大的镇国公。顾寒把这个发现告诉我时，我的手都抖了一下。我知道我和顾寒的机会来了，这个发现暂时不能动。为什么？这是扳倒太子的最好机会。不，现在还不是时候。太子根基深厚，
郑国公手握兵权，仅凭一本杂记里的孤证，根本动不了他们。贸然上报只会打草惊蛇，把我们自己搭进去。这颗炸弹我们要捏在手里，等到最关键的时刻再扔出去。顾寒虽然不完全明白，但他选择相信我。顾寒将那份证据小心翼翼地藏了起来，然后将整理好的史料呈荐给了皇帝。皇帝看到那份整理的资料，龙颜大悦。当皇帝得知这都是顾寒一人之功时，更是对顾寒赞赏有加。顾寒，朕记得你是今年的探花郎，年纪轻轻踏实肯干，很好。在场的翰林院长院学士也是懒把功劳往自己身上揽。顾寒则按照我提前教他的回答：此皆陛下洪福，臣不过是尽了本分。一句话既捧了皇帝，又显得自己谦逊。皇帝越发满意，当即下令让顾寒全权负责世署的修撰工作，并提拔顾寒为翰林院侍讲，官升2级。那些曾经排挤顾寒的同僚全都傻了眼。从这天起，再没人敢小看顾寒。顾寒在翰林院的地位稳固了。我在京城开了一家最豪华的酒楼，叫天下楼。天下楼不仅菜式新颖，服务周到，更重要的是，它成了一个信息交流的中心。京城里的王公贵族、文武百官都喜欢来这里宴客。酒过3巡，菜过5味，许多机密要闻在不经意间流传开来。我让顾寒把七皇子李兰也请到了天下楼。李兰对我的经营之道大加赞赏，我则不经意地向他透露了一些关于太子和郑国公不太好听的传闻，比如郑国公的儿子如何在京城横行霸道，强抢民女，太子在东宫如何奢靡无度，宠信奸佞。李兰是个聪明人，听懂了我的暗示，开始在皇帝面前不意中提起这些事。1次2次或许不信，但说得多了，怀疑的种子便种下了。皇帝开始暗中派人调查太子和郑国公，而我则通过天下楼这张情报网，将一份份恰到好处的密探手中。一切都在按照我的计划进行着。就在太子和郑国公被皇帝的猜忌搞得焦头烂额时，一个意想不到的人出现在了京城。原书的男主角少年将军林昭远。林昭远奉旨押解北蛮的使团进京。我知道顾寒真正的对手来了。林昭远此人清廉正直，拥有所有传统意义上的美德。果然，林昭远进京不久，就和太子一派的人发生了冲突。起因是郑国公的小儿子当街纵马伤了一个平民，路过的林昭远直接把人抓了起来，送进了京兆府。郑国公府的人去要人，被林昭远一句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顶了回去。这事闹得很大，最后闹到了皇帝面前。太子一派自然是拼命保人，而其他的皇子则乐得看热闹，顺便踩太子一脚。顾寒一直冷眼旁观。我们该怎么做？什么都不做，让他们狗咬狗。可是林昭远此人不简单，他是一把好刀，但现在这把刀是握在别人手里的。我们要做的是等他落单。这件事的最终结果是各退一步。皇帝为了安抚郑国公，只是将郑国公儿子罚俸3月，禁足半年。而为了表彰林昭远的刚正不阿，则赏了林昭远不少金银，看似皆大欢喜。但所有人都知道，林昭远和太子一派的梁子算是结下了。而林昭远也因为这件事被许多清流言官引为同道。林昭远成了朝堂上一股新兴的势力。这天，七皇子李兰来找顾寒，他带来一个消息，户部尚书因为贪腐被查，位置空了出来。这是一个肥差，也是一个关键的位置。朝中几方势力都盯上了这个位置，争得头破血流。顾兄，我希望你能助我一臂之力，让我的人坐上这个位置。作为回报，我会把户部尚书的位置交给你。拒绝他。为什么？这是我们进入权力核心的最好机会。你忘了我说的吗？不要轻易站队。现在的局势就像一盘棋，几方势力势均力敌。我们一旦站队，就会成为对方的眼中钉、肉中刺。更何况户部尚书这个位置现在就是一个火坑，谁坐上去都要面临一个巨大的烂摊子。所以我们要做的不是去抢这个位置，而是把它让给我们的敌人。你是说，太子不是一直想安插自己的人吗？我们就帮他一把。接下来的几天，顾寒在朝堂上一反常态的活跃起来。他利用自己修撰史书的便利，
多次在皇帝面前阐述户部的重要性。他虽然没有明说支持谁，但话里话外都指向了太子的舅舅李伟。皇帝本来对他很不感冒，但架不住太子一派的人天天在耳边吹风，再加上顾寒这个中立的清流才子，皇帝被说得动了心。他觉得让李伟这个自己人管钱袋子，总比让那些他不信任的皇子的人来管要放心。于是，在一片争议声中，皇帝力排众议，任命李伟为新一任的户部尚书。消息传来，太子一党弹冠相庆，七皇子李兰则气得差点砸了杯子。他找到顾寒质问他为何要背叛自己。殿下息怒，下官只是就事论事，并未偏袒任何人。国舅爷虽然才干平平，但胜在是皇亲国戚，能镇得住场面。非常时期行非常之事啊。他这番话说得冠冕堂皇，李兰虽然生气，却也挑不出什么错处。李伟一上任，果然不负众望，他把户部搞得乌烟瘴气，安插亲信，排除异己。他提出的办法加税，一时间天下怨声载道。我让天下楼的说书先生将这些事情编成段子，传遍了京城的大街小巷。那国舅爷刮地3尺，百姓苦不堪言呐！民怨被煽动到了极点，就连那些原本支持太子的官员也开始动摇了。而此时林昭远站了出来，他联名数10位御史上了一道奏书，历述国舅李伟的10大罪状，矛头直指其背后的太子。这道奏书在朝堂上炸开了锅，太子一党自然是全力反击，说林昭远是血口喷人，是危言耸听，是其他皇子派来搅局的。朝堂上再次吵得不可开交，皇帝被吵得头疼，一时也拿不定主意。但李伟毕竟是太子的舅舅，动了他就等于打了太子的脸。就在这剑拔弩张的时刻，顾寒递上了他的奏折。他的奏折不长，但分量却比林昭远的万言书还要重，因为上面附着的账目记录了李伟上任以来户部每一笔不正常的开销，以及流入东宫的每1两银子。这些证据都是我通过天下楼的情报网一点点收集，再由精通账目的顾寒整理出来的。金銮殿上死一般的寂静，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顾寒身上。这个一向在朝堂上沉默寡言的年轻人，此刻却成了决定风暴走向的中心。皇帝看着那份账目，脸色铁青，太子跪在下面，抖得像筛糠。国舅李伟更是直接瘫倒在地。顾寒，你确定这份账目属实？回陛下，臣以项上人头担保，字字属实。来人，将李伟拖下去，打入天牢彻查，所有涉案人员一律严惩不贷。太子进足东宫，闭门思过，没有朕的旨意，不许踏出半步。一场惊天动地的朝堂风暴就这样被顾寒一份轻飘飘的账目画上了句号。国舅李伟最终被判斩立决，太子一党树倒猢狲散，数10名官员被牵连下狱。顾寒揭发有功，擢升户部侍郎。他终于踏入了真正的权力中枢，更重要的是，他证明了自己的价值。七皇子李兰再次向顾寒抛来了橄榄枝。顾大人，本王真心想要。而林昭远也对顾寒这个不畏强权的同僚产生了好感。顾寒按照我的嘱咐，对两边都保持着不远不近的距离。他现在已经有了自己的筹码，不再需要依附任何人。扳倒了太子，朝堂的权力格局出现了真空，剩下的几位皇子为了争夺这个真空，斗得更加厉害了。而我和顾寒则躲在风暴的中心，冷眼看着他们，为了那个至高无上的位置拼得你死我活。现在你还想造反吗？母亲教的对，玩弄权术可比动刀动枪有意思多了。我看着他，一个更疯狂的计划在我的心中慢慢成型。顾寒当上户部侍郎后，面临的第一个难题就是如何填补国库的亏空。这是一个死局，加税会激起民变，不加税国家就无法运缴。朝堂上为此吵了半个多月，皇帝把这个难题扔给了顾寒。顾寒把自己关在书房里3天3夜。第4天，他拿着一份计划书来找我。计划书的名字很奇怪，叫《关山海与盐铁专卖改革策》。不错，都知道贪钱了。顾寒的计划
核心思想很简单，把赚钱的生意，比如盐铁茶酒，全部收归国有，由朝廷统一经营售卖。这样一来，既能保证国家的财政收入，又可以避免商人囤积居集，扰乱市场。这个法子可行，但是你想过没有，这样会触动谁的利益？盐商、铁商以及他们背后盘根错节的世家大族。没错，断人财道如杀人父母。你这个政策一旦推行，必然会遭到他们疯狂的反驳，到时候你面对的就不仅仅是朝堂上的政敌了。那该怎么办？怎么办？当然是找一个背锅的啊，不是找一个志同道合的盟友一起来推行这件事。林昭远就很可以。林昭远，他会同意吗？他会的，因为你这个政策是利国利民的大好事，这完全符合林昭远的政治理想。而他也需要你这个户部侍郎在政策执行层面提供支持。你们俩一个唱红脸，一个唱白脸，他负责在前面冲锋陷阵，摇旗呐喊，顺便把改革带来的好处牢牢抓在自己手里。无论成败，对我们来说都有好处。母亲，你真是个天才。我欣然接受了这个称赞。顾寒去找了林昭远，过程比我想象的还要顺利。为国为民，死不悬掌！我愿与你一起推行这场伟大的改革。林将军大义，顾某叹服。果不其然，政策一提出就遭到疯狂反对。他们给林昭远和顾寒扣上了与民争利、扰乱国本的大帽子。一时间弹劾他们的奏折堆在了皇帝的门外，但这次皇帝却出人意料地站在了林昭远和顾寒这边。原因很简单，国库空虚让他这个皇帝当得一点都不痛快。现在有人愿意替他去搞钱，他何乐而不为？有了皇帝的支持，变法开始艰难地推行下去。林昭远充分发挥了他愣头青的本色，他在朝堂上舌战群儒，以一己之力对抗着整个保守派集团。他的名声在清流和百姓中达到了顶峰，短短半年，国库的收入就翻了一番。皇帝看着白花花的银子，笑得合不拢嘴，在朝堂上多次点名表扬了林昭远和顾寒。林昭远收获了名望，皇帝收获了金钱，而顾寒收获的是实实在在的权力。现在新成立的盐铁司，从上到下都是他的人，全国的盐铁专卖网络都牢牢掌控在他手里。这不仅仅是一个敛财的工具，更是一张遍布全国的情报网。他已经从一个单纯的文官开始走向一个手握经济命脉的权臣，而这一切都是在林昭远正义的光环掩护下完成的。林昭远把顾寒当成志同道合的战友，皇帝对顾寒越发倚重，几位争储的皇子也更加卖力地向他示好。连我那个太师爹也厚着脸皮派人送来重礼，再次提起了联姻之事。我让顾寒把礼物收下，婚事依旧拖着。是。现在我们有了更大的野心。最近江南水患，流民涌入京城。七殿下大驾光临，有失远迎。夫人真是好手段，一招盐铁变法，借林昭远之名掌国家钱粮。明人不说暗话，太子已废，几位兄长斗得你死我活，父皇年事已高，这大昌的天下最终会落到谁手里，尚未可知。我想争一争。殿下跟我说这些，是想让顾寒助你一臂之力？我知道顾大人听夫人的，只要夫人点头，顾大人那边便不是问题。我需要钱，需要人，需要朝堂上的支持，而这些顾大人或者夫人你都能给我。事成之后，我许诺，顾大人便是内阁首辅，一人之下，万人之上，而夫人您便是当朝的一品诰命，享无上荣光。殿下，内阁首辅一品诰命听着是不错，但你有没有想过，有更好的选择呢？什么意思？
与其辅佐别人当皇帝，为什么不让顾寒来当呢？你疯了！这话要是传出去，是诛九族的死罪。殿下怕什么？这里没有外人。顾寒他姓顾不姓李，这很重要吗？前朝的开国皇帝不也是个放牛娃？殿下，您以为顾寒的真实身份是什么？您难道不好奇一个江南商贾之家怎么会收养一个孩子，又恰好是前皇帝点名要关照的？难道他是？没错，他是前朝太子唯一的血脉。就算如此，那又如何？前朝已亡，人心死定。凭一个虚无的身份就想改朝换代，无异于痴人说梦。当然不只凭一个身份，还要凭殿下您啊！殿下您虽然是皇子，但并无优势。您想登上那个位置，只能行险棋，而我们就是您最大的机会。您想，如果我们合作，您在明，我们在暗，利用您的皇子身份在朝中发展您的势力，我们则利用身份和手中的钱财，在暗中联络前朝旧党，招兵买马。等到时机成熟，您在宫中发动政变，清君侧出奸佞，我们在城外以恢复正统的名义起兵响应。到那时，天下就是我们的。事成之后，江山可以分治，您做北方的王，顾寒做南方的帝，划江而治，互不侵犯，总好过您现在这样战战兢兢，不知哪天就会成为别人砧板上的肉。母亲，你有几成把握？5成。会不会太低了？不低了，谋朝篡位这种事，有1成希望就值得去赌，更何况我们有5成。我们在暗，敌人在明，他们还在为那个皇位斗得你死我活。李兰会是我们最好的挡箭牌，她会替我们吸引所有的火力，而你需要做的就是继续往上爬。我明白了。从那天起，顾寒变了，开始一点点的露出自己的锋芒。他不再刻意与林昭元保持距离，而是主动与他合作，为自己博取名声。他也不再拒绝其他皇子的拉拢，而是在他们之间左右逢源，利用他们的矛盾为自己谋取利益。他的官越做越大，从户部侍郎到工部尚书，再到吏部尚书。短短5年，他便凭着自己过人的手腕和政绩进入了内阁。我答应与你们合作。合作是你唯一的出路。现在我们在等待能让整个大昌天翻地覆的时机。时机在顾寒入阁的第2年来了。老皇帝病重了，已经无法处理朝政，储君之位却迟迟未能定下，而这正是我等待已久的最好的机会。风雨欲来的夜晚，无形的大网悄然收紧。三皇子以为买通了禁军统领，胜券在握，他不知道那人早就是我们的人。放开我！你们敢！一场政变瞬间变成平叛，三皇子当场被擒。第2天早朝，李兰押着三皇子向病榻上的皇帝哭诉。顾寒作为人证，拿出了伪造的三皇子与禁军统领来往的密信。逆子，废为庶人，终生圈禁。还没等众人回过神来，5皇子的叛军已兵临城下。报！5皇子叛军已兵临城下。他打出清君侧的旗号，声称李兰和顾寒是奸臣。
京城瞬间陷入恐慌，朝堂人心惶惶。就在这时，林昭远站了出来，主动请缨带兵出城迎击叛军。我让顾寒在朝堂上力主支持林昭远，并将刚收编京城部队交给他指挥。林昭远感动得热泪盈眶，慷慨激昂地出城迎敌。可结果竟然大败。当消息传回京城，满朝震动，所有人陷入绝望。就在这时，顾寒临危受命，被任命为京城防务总指挥。他登上城楼，面对城下的叛军和城内惶恐不安的军民，发表了一场足以载入史册的演讲。他用最赤裸的恐惧激发所有人求生的欲望，然后打开国库，将所有财富拿出来，犒赏三军和守城百姓。守住城，这些金子就是你们的，守不住，你们全都要遭殃。重赏之下必有勇夫，求生欲望加上金钱刺激，让原本丧失斗志的军民爆发出惊人的战斗力。接下来3天3夜，五皇子的叛军一次次冲向城墙，又一次次被打回去。顾寒始终站在城楼上，亲自擂鼓助威。第4天，就在京城守军即将弹尽粮绝时，转机出现了。一支打着靖难旗号的大军，瞬间长枪林数名枪尖仿然回头的寒光，从背后给了叛军致命一击。五皇子腹背受敌，瞬间崩溃，在乱军中被斩于马下。当那支大军的将领摘下头盔，露出一张与顾寒有7分相似的脸时，所有人都惊呆了。那是前朝的镇南王。臣就下来迟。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平身。先朝当立，前朝已逝，从今日起，朕为这天下之主，年号开元。老皇帝在听到五皇子兵败京城解围的消息后，直接驾崩。臣李兰恭迎新君。吾皇万岁！一场改朝换代在近乎和平的氛围中完成了。一个新的王朝在顾寒手中诞生。我作为新皇的母亲，被尊为皇太后，住进了慈宁宫。登基大典那天，我看着顾寒穿着龙袍走上皇位，心中百感交集。母亲，这江山是您为我打下的，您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您。您想垂帘听政，也未尝不可。我对处理那些鸡毛蒜皮的奏折一点兴趣都没有。当皇帝可以，但别当个好皇帝。水至清则无鱼。你要做的就是把天下的财富牢牢抓在自己手里，用这些钱去养最强的军队，做你想做的任何事。历史是由胜利者书写的，只要百姓有饭吃，你就是千古一帝。母亲，我明白了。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我知道我的任务彻底完成了。